最近啊，中国先后任命了海军总司令以及国防部长，这二人呢曾经与南海颇有渊源。在察觉南海风向有变之后啊，邻近的东盟十国赶紧向马克思政府送去了警告，他们呼吁菲律宾保持克制，因为他们很明白，中国对于菲律宾在南海挑衅的耐心是有限的。大家好，欢迎收看9次理。在经过全国人大常委会的表决之后呢，中方在近日任命了海军原司令员董军为新任的国防部部长。要说起这位新任防长，他的履历可不简单。此前啊，董军曾经长期在海军机关工作，从参谋长一步步升到海军作战部长，他也是中国第一位海军出身的国防部长。在担任国防部长之前呢，董军曾经先后在东部战区和南部战区供职，并积极参与了多次国际军事演习。在维护国家安全方面呢，董军做出了巨大贡献。在此期间，他还亲自指挥过多次中俄联合军演，对外交流经验相当丰富。值得注意的是啊，从2017年以来，董军连续多年担任了南部战区副司令员一职。作为解放军的5大战区之一啊，南部战区有着非同寻常的重要意义啊，因为南部战区解放军的主要战略方向就是保卫南海及其周边地区。有这么硬实的出身啊，想必董防长在南海问题上一定拥有相当敏锐的洞察力，而这一点呢，也为不断在南海挑衅的菲律宾送去了信号。在董军上任的同一天呢，东盟各国外长就表达了对南海局势升级的担忧。他们表示呢，东盟各国正在密切关注中菲在南海区域的事态发展，但就目前的这个进展而言，两国不断升级的争端可能会破坏南海地区的和平与稳定。同时啊，东盟各国外长还强调，有关各方有必要在开展会让争端复杂化或者升级的活动的时候呢，保持自我克制，从而寻求和平解决南海争端的对策。而这里所谓的有关各方，自然也包括不顾中方多次劝阻与警告，执意在南海进行挑衅的马克思政府。东盟之所以劝说菲律宾克制啊，是因为他们都希望通过和平外交途径解决南海的争议。这些国家深知啊，任何单边行动或者过激的反应都可能导致局势的恶化，甚至可能触发不可预测的军事对抗。稳定与合作是东盟国家一贯追求的目标，他们相信啊，只有通过对话和协商，才能找到公正和持久的解决方案。事实上，近些年来，东盟10国和中国一直在积极推进南海行为准则的制定。早在2002年，中国和东盟就已经在柬埔寨签订了南海各方行为宣言，并且把制定南海行为准则当作共同的目标。2019年，在中方高层的提议下，各国完成了对相关准则的第一次审读。但今年8月份啊，菲律宾开始在南海掀起风浪，在未经中方允许的情况下呢，菲律宾派遣了多艘船只闯入了中方的仁爱礁海域，并且试图为搁浅了20多年的马德雷山号运输建材，进而对它进行修补。对于菲方侵犯中国主权的挑衅行为啊，中国海警船呢立刻做出了回应，对菲方船只采取了警告措施。但事实证明，这还只是个开始。随后的几个月里啊，菲律宾仗着美国撑腰，在南海对中国进行了多次无理挑衅，但是无一例外都被中方回以警告和制裁。在最近的一次冲突中呢，中方海警船直接出动水炮驱离了非法入侵的菲律宾船只。不可否认的是啊，在菲方的屡次试探之下，南海局势正在愈演愈烈，包括东盟在内，不少国家都感觉到了南海山雨欲来风满楼之势。而从中方一次比一次严厉的警告之中呢，就连马克思政府也明显感受到中国的耐心快要耗尽了。前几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南海问题上表示啊，希望菲方能够及时悬崖勒马，而不是选择在这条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毛宁此话一出，意味着中菲两国当前的关系正处于岌岌可危的状态，距离最终坠崖仅有半步之差。更离谱的是啊，马克思政府还试图绕过中国，擅自推行所谓的南海行为准则。那马克思声称啊，菲方已经主动与马来西亚、越南等国家接触，从而制定一个将中国排除在外的新准则。但对于菲方的提议呢，东盟国家都保持了沉默，因为他们明白，没有中国承认的南海行为准则只不过是几张废纸。而这次东盟外长的集体表态更是说明，大家都不希望南海地区生乱生战。
而东盟国家希望通过友好协商妥善处理南海问题，而这与当前马克思政府的主张呢是恰恰相反的。再加上中国最近在军事方面的人事变动啊，也向南海各方发出了一个重要的信号。除了国防部长，中国近期还更换了海军的最高指挥官，将出海经验相当丰富的胡忠明将军指定为中国海军总司令。这两位有着丰富作战经验的将领都和南海颇有渊源。中方接连做出的人事任命，说明如果菲律宾仍然不把中国的警告放在心上，一意孤行要在南海撒野，那么中国新上任的国防部长和海军总司令可能就得使出一些真本事了。中方已经完全做好了回应菲方挑衅的准备。如今啊，对于东盟10国已经看清的事实，马克思政府也应该擦亮眼睛了。东盟和其他利益相关方的共同希望就是南海区域内的所有争端能在和平合作的大环境下得到有效的化解，确保南海的稳定与繁荣，避免任何军事冲突啊！这对于所有相关国家而言都是一个挑战，同时呢，也是一个机遇。好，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欢迎点赞、关注、留言讨论。